卡某妹，卡某妹，卡某妹嘛飞来。一路顺风凉歌时，阮这是金平万来语广播电台。我是翠屯一粒珠，生做古水的乌珍珠。阿珠珠，阿珠。那我是漂泊性格哪一尾活龙的阿龙。欢迎收听金平之声。哼，你心情袂歹哦，去唱歌呢？是啊，你毋知影我即马起毛一是我呢啊好咧。安尼，毋着讲来互大家听看卖咧？可能无法度呢。哪会无法度？敢讲是袂当讲的秘密？非常好好，无错。敢是乐透着头奖袂当讲？毋是。敢是考试着头名？毋是。敢是买物件头家无收钱？买物件哪会当无互人钱？这是犯法的代志呢。对吼，买物件爱付人钱，若无好啦。安尼，你到底要讲无？你愈毋讲，我就愈好嫌。好啦，我讲就是咯，代志是安尼。Mary 生啦！恭喜呢，是查甫也查某，满月爱请食油饭哦。你敢当想到这 ？Mary 生囝满月要来请食油饭的啦。Mary 毋是人，是阮兜的狗仔。狗 ？Mary 毋是人哦。对。油饭。好啦，咱莫阁拉天啊啦，接落来请大家欣赏一首优美的歌曲，歌名是《天顶》。亲像四甲月。哇，这首歌有影真正赞。是啊，好听好听，阁袂跳针。时间过了真紧，今仔日的节目就进行到这。感谢各位的收听，望咱明仔载空中再相会。再会，拜拜。